选沟通的重要性大家应该都知道嘛。我们跟一个人面对面沟通聊天的时候，大部分的讯息其实是非语言讯息。女生呢对于浅沟通这一类讯息非常敏锐，她可以一眼就看出来你整体的浅沟通 是怎么样子的，所以一眼就看出来这个男人他有没有料、有没有自信，是不是我的菜，这真的是第一印象就决定了，坦白讲是这样。所以浅沟通重不重要，大家可以说是约会中最重要的部分，会有很多干货、大家一定要听到最后。你要读懂女人散发出来的讯息，比如说你在约会聊天的时候，如果女生对你有意思的话，那她自然而然话就比较多嘛，她会愿意分享更多关于她的事情啊，或者她想要聊的事情。因为女生多投资，她分享越多，让你越了解她，就表示说，其实她可能对你是真的比较有意思。那女生投资越多，她也会自然比较看重这段关系。好，那如果说女生呢，她主动延伸话题的话，比如说你聊东西嘛，聊到一个段落，然后她女生会主动帮你延伸这个话题，或讲她关于她自己的看法，那就表示她可能是对你比较有意思。啊、第三个呢，如果女生她会愿意跟你出来吃饭嘛，那她就当然是已经有个友好讯息了，甚至她愿意跟你一起喝杯酒、那可能表示她对你比较有意思，甚至愿意跟你去转场到下一家，那可能对你的更有意思，她愿意多花点时间在你身上。那相反的话，如果她话很少，然后都不主动，跟自己的手机那个没有什么很好的反馈，那表示她可能对你没意思。如果第一次约会就已经这样的话，那基本上不用，你也不用再强求，就赶快结束这顿饭，赶快就走人就好了。好，那再来呢，如果女生在聊天的时候啊，你们四目相交的时间啊没有很多的话，那可能就表示她对你没有意思，就她跟你聊天她头低低的啊，看或者看手机啊，或者看其他地方啊，就没有跟你眼神太多接触的话，那可能表示对你没意思。那相反的话，她如果跟你聊天的时候，她有 70% 的时间她都是跟你有目光接触的话，那就表示她对你是有意思。那另外还有一些兴趣指标啦，就是说笑容啊，女生跟你聊天的时候有没有笑啊，那么他笑的频率是怎么样啊？有吗？那相反的，负面的指标是什么呢？如果当女生皱眉，你观察到女生皱眉的话，通常她都是一个都不是什么好讯号。比如说生气啦、烦躁啦、嫌弃啦、讨厌啦，她都会皱眉。如果你发现女生有这种很常跟你约会常常皱眉的话，那可能不是一件好事。OK， 但如果女生她跟你聊天的时候，她常常会这样顺头发啦，就是这样，她头发这样会这样拨，偶尔会拨头发，可能是一个好的讯号。在意自己的容貌，希望你觉得她漂亮，那这是一个好讯号。当然，如果你突然想要跟她讲个悄悄话，这其实是一个很好的测试。你可以跟女生说：“想不想听个秘密？”她可能说什么秘密？谁的秘密？她说：“我的秘密，想听吗？”她说：“好啊，我跟你讲，来，你把声音拉低，轻声细语，你说来，她会主动靠近你的话，那就是一个可能是一个好的讯号。那如果女生当然你们聊天聊得很开心，女生主动碰你的话，那绝对是好的讯号。她愿意主动碰你，或者她的肢体愿意主动跟你拉近距离。”如果我们是做面对面的话，比如我跟你聊天，我对你有好奇，我对你有意思，所以我会主动的往前靠近你。如果我身体主动往前前倾的话，表示我对你有兴趣嘛，这是好的讯号。那当然我不是说叫你们要去刚开始约会还没很熟就去侵犯人家的私人空间了，不是这样。第一次约会你们一开始要两个人保持在一个舒适的空间，不要给女生太多压力啊，就宁可多给她一点舒适空间，不要少给。因为男生不小心靠女生太近，在搭讪的时候或者在第一次约会的时候，女生很大压力，有没有？女生感受到这个压力，她不舒服了，她直接想赶快走。那怎么样叫做一个比较舒适的空间呢？通常来说呢，我们一只手臂大概是90到100公分啊，那基本上你要跟女生维持在半个手臂的距离，大概45-50公分的距离。但这因人而异啊，不过我就讲个大概。接下来我们来跟大家分享如何正确进行浅沟通哈。对，第一个。你在跟女生约会的时候，你第一个要散发出来的浅沟通就是你的外表，对不对？你整个人的外表，所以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会前一定要先洗澡，因为台湾现在夏天非常热嘛，最好先洗头 ，OK， 把自己打理好，干净、女生要求的不多，整齐干净就可以了。一点点香水，不要太多，不要太浓。不管在走路还是在坐下来的时候呢，一定要保持一个抬头挺胸的一个姿势，表现出你很有自信的样子，不要驼背啊，很忌讳驼背，驼背就让他感觉精神萎靡啊，没有自信，在约会中就不是很好啊，尽量保持一个抬头挺胸，抬头挺胸不管是男生女生都很棒的。好，那再来呢，通常我们在什么站姿啊，或者说在坐姿的时候，有时候在不管是两个人互动啊，或者说一群人聊天，通常你去观察那个人两只脚他面向的方向，他朝向的那个人呢，通常就是他比较有兴趣的那个人，这是一个很明显的肢体讯号，所以大家可以去观察。如果在聊天的时候女生要防守一直环抱的话，那表示他防卫心比较重，他可能就还没有那么信任你，所以如果观察他双手环抱就是防卫心重。
OK， 再来呢，要跟大家分享，就在聊天过程中，我们一定要专心聆听，即使他讲话可能没什么内容，所有人都喜欢我在讲话的时候别人专心听嘛，其实所有人都喜欢了、啊，所以就算女生讲些你觉得很无聊的事情，你要尽量保持在专注听他讲话。我们所谓专注聆听，不只是真的在聆听，我们还要全身的在专注聆听，全身聆听。你一边听的时候，你可以点头，哦，这样子，哦，可以点个头，甚至你对于某件事情表达好奇的时候，你可以头歪一下头，你看，哎，怎么会这样？你可以表示好奇，所以点头跟歪头是你们可以在跟女生聊天中你们可以做的肢体反应啊、这个很重要。我们不确定你有没有专心听嘛，可是你做了这种肢体的反应的时候，我们就确定你有在专心，那我就可以很放心的这样继续讲下去。所以不要急着给反应，专心聆听，全等到女生全部听完之后再给她反应。什么样的反应对于女生来说才算是好的反应呢？基本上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感性回应要大于要多于理性回应，而且要先于理性的回应。因为女生是一个感性的生物嘛，所以你要先给她情绪反应、如果女生在跟你分享一个她很不爽，她对谁很不爽，或者她遇到一个很鸡掰的人，她遇到一件很鸡掰的事情的时候，你要先给她一个哇，你先同理她的感受，给她情绪的反应，先认同她讲你接下来想讲，这个很重要。我们都知道一个好的领导者都会是一个好的聆听者，所以我们要当一个好的聆听者，在约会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成为一个好的领导者，我们就可以带领女生往我们要的方向去。我们平常一个陌生的人不会随便去碰另外一个人，所以触碰的时机点很重要，也是这个时机点也会造就我们到底有没有构成性骚扰，对不对？会不会让女生不舒服？所以时机点很重要，那时机点就是在女生高兴开心的时候、笑的时候触碰她一下，轻轻的触碰她一下。而且一开始从安全的部位开始嘛，之前从手臂开始，但是肩膀。那接下来呢，要跟大家分享正音语调。OK， 那正音语调在聊天的时候，跟女生聊天的时候，你可以刻意的或是稍微的放慢声音，放低一点聊天，这样会显得你比较有男子气概。对，像我平常讲话也是很随性的，你们刚刚有听到我直播就很快啊，我的声音也不是说非常低沉啊，就有一点点磁性，但没有到很低啊，所以。我的平常聊天就是这样，但如果我不认识女生约会的时候，想要把她带回家的时候，我聊天我会声音刻意放慢一点，放低一点，凸显我有磁性的那个音质，这样子，就是她比较容易吸引到女生，就觉得你比较有男子气概。如果你们需要 reference 需要参考范例的话，你们可以去看007的电影、或者你看教父去学的马龙白兰度是稍微有点偏太沙哑了，但你们去掌握去感受那个话的节奏跟气场。OK。那如果在沟通过程中，你们要注意自己有没有肢体上的一些坏习惯，比如说你一边聊天一边抖脚啊，或者说你的手指敲桌子发出声音啊，这样抖这样，或者你忍不住动不动就抓得像猴子一样那种，动不动抓头，其实都不是一个很好的习惯。对，这个都会让人家有不舒服的感觉，要尽量避免。浅沟通的部分就大概分享到这边 ，OK， 大家有什么问题或想法都欢迎大家在聊天室提出来。